小王子中的十句话，教你明白什么是爱与责任。见自第1026期。01，也许世界上也有5000朵和你一模一样的花，但只有你是我独一无二的玫瑰。02，当你真的喜欢一个人的时候，就会想很多，会很容易办蠢事，说傻话。03，我始终认为一个人可以很天真简单的活下去，必是身边无数人用更大的代价守护而来的。04，你在你的玫瑰花上耗费的时间，使得你的玫瑰花变得如此重要。小王子中的十句话，教你明白什么是爱与责任。05，所有的大人都曾经是小孩，虽然只有少数人记得。06，如果你驯养了我，我们就会彼此需要。对我来说，你就是我的世界里独一无二的了，我对你来说也是你的世界里的唯一了。07，有一天我看了44次日落。你知道的，人在难过的时候就会爱上看日落。08，忘记朋友是一件令人伤心的事情，并不是人人都有朋友的。小王子中的十句话，教你明白什么是爱与责任。09，如果你想要与别人制造羁绊，就要承担流泪的风险。10，人在哪里呢？小王子先开口了，沙漠里有点孤单，在人群里也会孤单的。蛇说，小王子中的十句话，教你明白什么是爱与责任。小王子中的十句话，教你明白什么是爱与责任。小王子中的十句话，教你明白什么是爱与责任。